各位喜爱棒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午安！欢迎透过中华民国听障棒垒球协会的脸书粉丝专业以及 HOP Sports 的网络转播平台，来欣赏到第一届世界杯听障棒球锦标赛赛事的进行。今天是比赛的第4天赛程的第2场比赛，在台北市天母棒球场，要为大家带来的是韩国队与日本队的交手。那今天在天母棒球场现场气温比昨天稍低一些，主要是体感上面因为早上有一点下雨的状况。好消息是，随着比赛进行到第2场比赛感觉好像雨势比较停了下来然后天空的一个天色状况也比较明亮了一些。那我是今天的主播陈世正，那跟着我们画面左下角的手语老师张俊仁老师，为大家一同来做转播工作的服务。那这场比赛也是在第4天等于是预赛循环的最后一天的赛程。那两队这边看起来现场是总教练这边有一些小纪念品的一个交换。那同时间主审裁判也跟两队来做这个场地如果有一些特殊的规则，或者说双方球员名单的最终确认，确认无误之后，等一下稍做一个场上的简单热身完以后，那比赛就要正式展开。好，这场比赛是由韩国队来先攻。那来看一下韩国今天所安排的先发打序。开路先锋跟前几天的比赛一样，由金善道来担任。第2棒安排的是李允熙，中心棒次3到5棒由徐炯明、宋永泰、马孝俊3名选手来负责。6棒开始是孙正浩、金尚贤、金泉士以及担任捕手的徐吉元。那日本队今天所安排的先发投手是前几天也有出赛的电山墨圭，不过他是以野手的身份出赛。搭配的捕手大石健太，一垒手森丰，二垒手石间雄大，三垒手是米胜雄贵，游击手由小管一辉来担任。3名外野手由左至右分别是岩志亮太郎、中岛佑次以及右外野手中野康平。那赛前根据了解这一次的比赛循环赛完之后是取前3名来进行明天最后一天赛程的一个名次决定的最终循环。那中华队因为是主办地主队也有这个就是等于无论战绩啦是一定会在这个前赛里面的算是保障名额。那另外2队以目前的战绩来看的话就是本场比赛交手的日韩2队，所以明天的一个等于3强要来决定最终第一届世界杯棒垒听障棒球锦标赛的一个名次决定3队已经来确定了。那这场比赛在原定的时间稍晚来做开赛主要今天天候状况也有一些的不稳定。那赛前根据跟大会这边的一个了解目前得到的资讯是比赛会正式展开，但是随着天候的状况有可能会视状况来决定说会不会一定要打满时间就是2个半小时或表定的一个7局。那包含第3场比赛也要看因为在天母地区，我想主办单位也蛮有经验的，知道今天的这个天候状况有可能越晚的时候，如果加上天气预报会有一些雨势状况的话，一方面也要避免这个选手的受伤早场比赛有看到，因为场地人工草皮的话，碰到这个下雨虽然没有什么积水的问题，但场地湿滑还是会对选手的安全造成一些的影响。那这一次的赛会来说的话，日本队当然也一向展现了他们一向很强劲的一个棒球实力啦。那在过去有一些国际交流的特别是在听障棒球的这一部分其实他们的成绩内容，我想一向都打得非常非常的好。那这一次的赛会在前面的比赛目前也是全胜的战绩。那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跟一般我们看到的一级赛事，日本队所呈现的投手的控球啦，然后还有整个野手的一个守备稳定度都是非常好的。
韩国队昨天在一日两战的情况底下哦，第一场比赛先发投手的表现是非常好。那在第二场比赛面对中华队哦，中华队当然在阵容上稍稍有所保留，然后整个教练团也希望所有的选手参与的情况底下，让韩国队在昨天那2场比赛都顺利取胜。好，这场比赛正式展开。电山所投出的第一颗球，哇，这直接往对方的头部来打招呼了。那电山第一颗球投出来，看起来他的一个球的一个基本速度还蛮不错的哦。好，稍微调整一下高度之后，还是在内角。那电山在第2天哦，日本队的第一场比赛啊，是以这个替补上场的一个方式来出场，当时有做这个打击跟守备。那昨天的比赛有来担任先发，所以日本队这一次在前面比赛所呈现的就是整个阵容的一个深度非常完整哦，可以来担任投手，或者说各自的一个功能性是哇，这个外角球速度非常快哦，并且获得主审的青睐。这个右手一拉，用这个3振来作为这场比赛的一个开局。电山这样子看起来的话，跟前几天出赛的队友，他的球速要来得更快哦。那日本队会是今天要一日两战的队伍哦。那日本在先前的2场初赛来说的话，第一场比赛是在比赛后段的时候6、7两局哦，大幅的更换代打。那当时上来的代打也有为数不少的安打来创造，所以在那场比赛连续6、7两局4分的大局攻下来哦，把比分给瞬间拉开。那昨天的比赛来说的话，就反过来哦，把前一天比赛有打击有好表现的选手来换为先发的球员。那在取得领先之后，再把一些守备稳定的球员、防守组给调上来，守住比赛尾段的一个胜利。1好2坏的情况底下，电山选择用一个变化球来抢回好球数。连续2个打席，电山在外角球的一个控制哦，进垒的位置都相当完美，那也让1、2、2棒金善道跟林允熙哦，几乎都是一模一样站着看哦，觉得这个球偏离自己太外侧，但主审认为有削到本垒板了。对，可以说开局就来一个下马威啊，让韩国的打线哦开头2棒连吞2K 啊。第3棒徐九明在这个时候上场来做打击。好，这个球应该是一个自打球。那电山也因为有着不错的球速，所以跟前面已经看过初赛的日本投手比起来的话，对自己的投球也特别有信心，节奏也稍微感觉再明快了一些哦。看完好没有等待多久，就直接来出手了。偏高角度的速球，徐炯明这一球先把它给破坏掉，形成本垒后方的插棒界外球。球速维持不变，2好1坏，2人出局。1局上半这场比赛，韩国队的进攻，前面2名打者都被日本队的先发投手给3振出局。好，一个低角度的球，捕手尝试的去挡，没有挡到。不过打者这边也并没有出棒。
哦，这个球明显受到挤压，二垒手区前处理之后传向一垒没有问题。第一局上半韩国队进攻，日本的投手电山自己2次三振底下，另外一个滚地球3上3下。来看到一局下半，日本队今天所安排的先发打序：第1棒小管一辉，第2棒时间雄大，第3棒中岛佑次，第4棒中野康平，第5棒野吕大树，第6棒森丰，第7棒大石健太，第8棒米胜雄贵，第9棒是岩治亮太郎。那韩国队今天所安排的先发投手是昨天看到有在场边热身的金建亨，搭配的捕手是前一场比赛连续蹲捕的徐基元，一垒手马孝俊，二垒手李允熙。3垒手金泉士，游击手金善道，3名外野手由左至右分别是徐九明、宋永泰以及孙正浩。那今天在这场对战当中，看到韩国队这边安排的是左投手。那其实两队，我想对本身各级的一个棒球不管是最高级别的职棒世界棒球经典赛啦、P12啦，或者说像学生棒球的大学的 U23、高中的 U18，彼此的一个了解我相信都非常的熟悉那也都认定对方是在这个不管是亚洲或世界棒坛上很强劲的一个对手。所以像安排左投手的话基本上对日本的一个认知上面就认为说他们有不错的一个选球跟上垒有一些上垒之后，至少左投手在对一垒跑者的看管通常都能起到作用。好，来看看金建亨在这场比赛所投出的第一球，稍微偏高偏外侧也呈现了不错的基本球速昨天他在场边热身的时候就看得出来他以左投手来讲的话，整个投球的协调性算是蛮不错的。好，稍微做调整感觉第2颗球的一个速度又更快了一些。那也更靠近了好球带中央的位置。我连续2颗球，主持人老师都认为没有通过好球带。再做修正，往中间来投这一个球在打者2坏球领先的一个情况底下，小管是比较积极的出棒。哇，这个球突然把棒子端出来做一个触点，不过没有掌握得太好。似乎小管是观察到对方的3垒手的位置在比较深的地方试图借由自己的一个脚程看能不能触点在3垒的线边来形成这个突袭的内野安打。在没有掌握到的情况底下，目前投打对决的球数形成2好2坏。金建亨比赛一开始即便像刚刚2好2坏这个时机，面对左打者，也还是选用速球来跟打者做对决。
所以看起来今天日韩两位投手对自己的一个直球信心都还蛮高的。哇，这个球没话讲，整个打席里面哦压的低角度位置最准的一颗球、哦，也冻结了开路先锋小管一挥哦，完全没有出棒。两队的第一棒开路先锋都遭到3振的命运。好，接下来还是一名左打哦，石间雄大第2名的打者哦，在日本队一局下半的进攻要上来做打击。好，偏高偏内侧，打者蹲了下来，把这个球给躲过。不过刚刚这个球看起来应该是第一局在金建亨这边尝试的第一次使用的这个变化球。好，这个时候看到时间又比出了他前几天比赛哦常常会看到的，实际上他应该要做的是手打的动作。这个在少数打者哦，他们做这样的动作反而比较会把球看清楚的同时，有时候教练会要求这样类型的选手，那你在打击区上面的打击就不妨就把棒子端出来做这样的手打哦。这跟一般我们看到的那种手打战术配合的球员就比较不一样。在取得3振之后，金建亨面对2棒的打者时间，这个时候是接连出现3颗坏球。还是一个偏低偏外侧的坏球。石间雄大这个时候在一局下半，球队的进攻是获得了投手的4坏球保送上垒。一出局，一局下半，日本队的进攻有一名跑者来攻占上一垒，打击的轮到第3棒的中岛佑次。金建亨第一局来讲的话，目前坏球数稍显偏多。不过他的一个基本速度还不错的情况底下，看起来他是还在找自己的一个放球点跟球感。这个球捕手传的还蛮准的，不过并没有直接传到位哦，也看起来是一个弹跳才进到游击手的手套里面。拿球并没有花费太多的时间，但为了要争取时间，似乎缝线也没有抓好，所以整个球传过去的一个劲道还不够，这也让发动盗垒的石间雄大是安全上到了2垒垒包。金建亨虽然第一局坏球数稍微多一点点，但基本上位置的偏差状况还好哦，大部分都落在这个好球带的边缘哦。哇，在这个时候，中岛的打击哦，投手的一个球数又产生了落后的情况，1好3坏。那看看得点圈有人的情况底下，中岛这边会不会比较积极的来设定球数做攻击？好，这球投进来是一颗好球，那捕手接球以后起身，因为2垒的跑者有假跑往3垒的动作。好，这边是形成了一个，裁判的手势是第3颗好球。
并没有第一时间主审这边认为没有插棒，不过这个时候是把一垒审叫过来哦，来确认一下。因为刚刚右手一举哦，三个指头比出来，代表是第三个好球。好，那这边一垒审也确认了哦，没有插棒，是一个挥棒落空。当然，因为捕手并未确实接捕，哦，他必须捡到球之后，要么传向一垒，要么像刚刚的一个捕触杀跑者的动作。哦，从转播画面前方我们看到，其实还蛮清楚的哦。那裁判老师的话，应该有时候有插棒的话，也会有明显的声音。那刚这个球在现场，应该就是以裁判哦，两名裁判小小的 meeting 过后的判决哦，是正确为准的。好，这个三振出现过后，也让日本队在一局下半的进攻，这个时候也是来到两人出局。哦，捕手在这几球的一个接捕哦，都有去提防二垒的跑者。哦，他有可能因为面对左投手的关系哦，出来的距离会远一些些。那有这个起身接球的动作，第一个可以预防他直接往三垒来做推进。第二个，如果他真的离垒距离太远了，来到一半的距离的话，有时候往二垒来做传球，也有可能来协助投手抓到重要的出局数。当然，相对的二垒的日本跑者还是会把每一次这个离垒做出来，因为就是这样子去吸引捕手有起身的动作。起身的动作重心是往上的，但是投手如果有一些低角度的球，有可能因为你这样子往上哦，造成接捕的不确实。那这样子球漏到本垒后方的话，就可以免费推进到三垒了。好，第一局韩国队先发投手金建亨坏球数比较多的情况底下，也要投出这场比赛第一局的第20颗球。好，稍微做一下修正，不过还是偏内侧偏低。连续4名的打者哦，蛮频繁的出现1好2坏或1好3坏这样子球数落后的问题。那这样的状况，看看金建亨在后续的局数当中有没有办法马上调整过来。哦，这个球偏高，被掌握到中外手的一个扑接，哇，这个是6星级的美技啊，没有问题。这个重要的扑接也让日本队在一局下半的攻势哦，没有办法有得分进账，两队打完一局0-0，暂时平手。第一届世界杯听障棒球锦标赛
第4天的赛程，第2场比赛由日本跟韩国队的交手啊。刚刚一局下半哦，可以说韩国的中外野手宋永泰哦，演出了一个重要的美技接杀，在得点圈有跑者2垒有跑者的状态底下，投手不想要投出保送，直接跟4棒打者做对决哦。偏高的球被掌握，很好的一个强劲击球的平飞球，正确的判断完之后向前的扑接。那刚刚演出美技的宋永泰哦，就那么巧，他就是这一局2局上半哦，现在是要来做首名进攻的一个打者，所以看看刚刚的一个精彩美技哦，是不是协助球队的一个气势以外也让自己有不错的一个击球感觉啦。好，这边先透过仔细的选球，把压力暂时丢给投手，1好3坏，打者领先的状态底下，来看看电山这边要怎么投。哇，这个球还是控得准，稍微偏离好球带一些些。那宋永泰认为不是自己设定的球要放掉并且觉得有可能是一颗坏球要跑上一垒不过主审的右手一举。好，这个球勉强的出棒，投手手套有碰到，2垒手屈前来，哇，这个球左打的优势少跑一步，但是2垒手的一个处理看起来1垒审这边是做出了出局的宣判。不过韩国队这边，包含宋永泰本身，然后现在要看看在教练这边1垒跑垒教练这边，他们有没有要做这个挑战。现在都走回去了，那就没有要做挑战了。那比赛就这个出局就成立了，比赛就继续来进行喽。好，一出局之后，紧接登上打击区的是第5棒的马孝俊。那主要刚刚那个 play 就是投手碰到球以后，速度会滚动速度会变慢。那打者自己知道自己是身为左打的优势，一般都会认为说，哇，那这样子就更有机会来早先一步踏上1垒垒包。没想到日本的2垒手这一球处理的也相当的明快啊。好，连续2名打者在电山这边都投成1好3坏的球数。好，这个球又形成一个擦棒界外球，而且好像打出去的一瞬间是有先形成自打球。所以马孝俊先退出一下打击区看有没有办法减缓一下刚刚这个自打球的疼痛感。哇，这个蛮痛的，打在一般有的打者会带这个护颈的一个位置上面小腿前侧胫骨的位置。哦，这个外角球勉强去碰，结果碰成一个2垒的小飞球。2垒手又是他的一个处理把这个球给接杀出局，2人出局。那刚刚马孝俊这个球会去碰，主要跟第一局1、2、2棒2名右打者最后站着看三振那个外角球没有打，可能有一些关系参考前面队友的一个出局内容觉得这个球也不能放掉但打起来还是不好做攻击打得太勉强了。
两出局之后，第6棒上场打击的打者孙正浩。孙正浩也是昨天在韩国队能够来斩获1日2胜的关键，特别是第1场比赛差1次3振就能演出这个单场2位数的夺3振可以说是完全压制了昨天的对手。昨天1日2战的韩国队在第2场比赛面对地主中华队孙正浩在完投完前面5局1场比赛提前结束后，已经超过80球的用球，在第2场比赛也继续延续的投球，最后整场比赛最后是第2场比赛，连同第1场比赛单场应该是有超过120球的一个用球数。那今天应该不会再来负责投球虽然这次的比赛没有一些很就是对投手的用球数特别的一个规范但一般应该今天就是会只以当野手为主。不过这个时候是被投手给3振出局，这个半局电山演出了3上3下。第1届世界杯听障棒球锦标赛的日韩大战比赛要来进行到2局下半，日本队的进攻。那两队在这场比赛打线部分都受制于投手的压制，目前还没有出现安打。那特别在日本队这边投手电山墨圭是连续2个半局的3上3下，这当中6个出局数自己的3振3次占了一半。那面对韩国队安排的先发左投手，日本队有选到1次的4坏球保送上垒，但后续并没有办法有适时的安打串联这当中当然也跟这个中外野手的美技有关系这个球要看看，哇，这个打得还是非常好，4、5两棒打者中野康平跟野吕大树，一个平飞球，一个强劲的左野飞球不过这颗左野的飞球也是一样，正朝左野手过去被一把给收下来了，1人出局。所以这也是有可能为什么金建亨不轻易的把这个投进好球带位置的球投在太正中5号位的原因因为碰到日本队的一个打者大概打击能力基本功也都蛮好的，整个对击球点的掌握看4、5两棒几乎打出去的瞬间都觉得说有可能会形成安打。
这个偏内侧的变化球，今天少数几颗要尝试着投这样的变化球，看起来放球点也都还找不到。那刚刚这个球蛮接近左打者的身体内侧，日本队的打者这边也用一个比较有技巧闪躲的方式，不过球并没有触到身体。这时候投手跟打者的一个对决球数来到1好2坏。内角球完，该踩一个速球压在外角的边缘。1好3坏的情况，看看金建亨怎么投下面这一个球喽。偏高角度的球，这时候打者申峰把这个球给选掉，选到了保送上垒。所以1、2两局日本队的攻势也都在1人出局之后，借由打者的选球获得保送上垒。那面对对方安排左投手，也要观察一下日本队这边有没有机会来发动盗垒哦。那如果要发动盗垒的话，也要看投手的一个特别注意投手的一个牵制动作。今天倒是韩国队的捕手在垒上出现跑者的时候，整个动作的一个机警是维持的蛮好的。这边看到金建恩在垒上有人的时候，他的一个缩短投球时间的方式是把自己一个抬脚动作变得比较小一点点。通常这个时候，反倒一垒跑者要注意，投手真的有把脚抬起来的时候，往往那种时候是要往一垒来做牵制的。这个时候坏球又稍微多了一点，1好2坏的情况底下，捕手叫了一下暂停。这几颗球其实也都还蛮接近好球带的。一方面也安抚一下投手，怕投手受到情绪上面受到影响，认为说接近好球带的球没有被宣判。那是不是也适时的提醒投手说，要调整节奏？另外一种方式，也可以采取几次的这种软性牵制往一垒。好，果然在投手暂停过后，马上来往一垒做了一次牵制。好，一垒跑者离垒距离还是抓得蛮大的哦。好，这个假跑球打得并不扎实，但落点奇佳无比。球就在这个二垒手斜后方没有多远的地方但就是跑不到，因为打得也不够强劲，也不够高。这个穿越1、2垒之间的安打让日本队在2局下半有了一个不错的攻势，出现在保送后面的安打，现在造成1人出局，1、2垒有人的状态。打出安打的是今天来担任捕手的大石健太。那在2名队友上垒之后，日本队的攻击轮由第8棒的米胜雄贵这个时候要上场。面对米胜，金建亨的第一球有点刻意要放进来但也因为没有催球数，反倒是后面球好像有点失速，自然下坠高度上面偏离了好球带。连续2颗球的轨迹几乎一模一样，所以米胜现在的球数来到了2坏球。日本队这边在这个情况底下，看起来教练并没有授意打者要做任何的作战。可能也因为刚前面有提到其实明天的一个3强赛事的名单几乎是已经确立的情况底下，通常在这个情况下，
教练会让打者尽可能的不要有战术去多做攻击掌握一下到时候正式赛更需要的一个手感。那目前金建亨在第2局的投球，还是跟第1局类似那绝大多数的时间在跟打者对决的前3或4颗球的球数都没有办法取得比较多的好球，所以投起来也特别辛苦。哇，这个时候有点不妙啦，在1、2垒有人的情况底下，这时候又投出一次保送，所以一瞬间日本队在2局下半的攻势1人出局的情况底下，现在是形成了满垒。那这个时候韩国的教练也走上投手丘这边要来喊一个暂停了。好，暂停过后，教练在退场的同时，应该手势上也是提醒场上的一些守备球员。那现在看起来内野是有做趋前，包含这个2游也是一样。所以如果这个就等于在韩国队这边的话，也不希望掉分了那2游的一个趋前并没有到100%，也就是如果还有一些靠近垒包球的处理的话，有机会。希望能够在中线这边来制造双杀，看能不能化解危机。那内野滚地球出现的话，投手、1垒手、3垒手的滚地球要做双杀选择的话，第一时间会选择往本垒这边来做送球。金建亨在教练喊完暂停过后，调整的还蛮不错的。面对第9棒的打者这个时候是接连取得2颗好球。岩志亮太郎现在要赶快先想办法来维持缠斗了。放了一颗变化球，想要投进来，不过前面就有观察到，他也还在找今天最好的一个出手点。这次这一个球有调整的更接近好球带，连续2颗变化球使用接在2好球绝对领先的球数底下后面。连续2颗球都是偏高，那今天大概4到5颗球的一个变化球使用目前的状态都是比较偏高进垒的。那这个时候如果有要刻意压低的话，当然也同步搭配着考验捕手的一个挡球功夫了反方向的一个击球落点一样，在右外手前面来落地，接到之后一个弹跳传回本垒这边，哇！结果传的方向上来讲的话，歪掉了，而且中间并没有人来做这个转传的 cut。那捕手没有办法把球接到的同时球一路往后滚，所以原本在2垒上的跑者也接着跑了回来这一支安打原本带有1分的打点，但后续的一个传球失误发生多掉了1分。2局下半，日本队在满垒情况底下，9棒打者岩志亮太阳的40安打带有打点同时韩国队的守备有发生失误，所以2局下半，日本队目前是取得2分的领先。
那安打上垒的严志也因为这个送球是直接往本垒哦，所以他绕过一垒垒包之后，并没有停下来，就直接再继续攻占二垒得链圈。哇哟，这个时候有打到身上吗？哇，这边应该是触身球啦。哦，不过这个球因为看起来好像也没有带护具哦，所以哇，这个要先看一下有没有受伤的状况。那日本队这边是有球队的人员上来赶快哦观察选手的一个状态。那触身球发生之后，当然垒包上的跑者是没有办法去往前做任何推进。不过现在刚刚被触身的打者还没有上到一垒垒包前，就被这个先带进休息室这边了哦。所以是不是有点严重哦？那如果太过严重的受伤情况，必须要做换人哦。因为一般触身球发生之后的换人哦，会是上垒之后再做打跑的更换。那现在赶快做一些检查，因为打到的一个位置是不是靠近头部的附近啊？哦，这个好像有抬单脚起来。那如果是打到头部附近，这样的动作通常是在做一些这个平衡相关的。哇，这个真的直接打到后脑的部分，所以难怪日本的教练团队职员会这么的担心呢、好，偏高角度的球，投手在出现触身球之后，依旧没有办法能够来恢复稳定。哇，时间球在这个时候出现了一个适时的安打，打过投手头上之后，直接穿越中线。那中野手接到这个球回传，原本在三垒包上的日本跑者，这个时候被打了回来。那同时垒上还是维持满垒一人出局的一个状态。这个时候日本追加了第3分之后，韩国队的一个教练也当机立断哦，上来要喊暂停更换投手了。好，这个时候韩国队做投手的更换哦，是由这个背号23号的李相洙要来上场做投球。好，李相洙在这个时候紧急接替先发的队友，那他的一个投球动作可以看到，就是我们讲的侧投，甚至有一点角度要再更接近低肩一点点的一个出手。速度上来讲的话，可能球速不会像金建恩来的这么的快，那能不能有效压制，就看他的一个控球力了。那日本队在这一局是有效的掌握对方投手持续开赛到现在不稳定，这一局的一个四坏球跟触身球数量当然比第一局来讲来的更多。那第一局所呈现的最后韩国队的一个失分危机，当时是
中外手的美技给化解哦。那这一局开局的第5棒也是一个打到外野的强击球，所以就等于韩国的投手今天的一个投球内容来说的话，好坏球太过明显，坏球被选掉之后，一些要投进好球带位置的球又都被日本队的打者打得还蛮扎实的，造成这一局直接有再1分哦，就能来到这个4分大局这样的一个水准的分数进账。哇，上来打者也不客气哦，中岛右刺。面对更换上来的投手李相书的第1球就选择触棒，棒头拉得比较快一点，形成一个左半边的界外滚地球。这个外角球就投得很准哦。李相书上来之后连续2颗好球，现在在球速有优势的情况底下，看看有机会来做位置比较开的吊球了。捕手往外侧蹲，所以这个球在打者也只能先破坏掉。韩国队的教练也提醒场上，特别是外野手，可能要搭配头部的一个配球来进行布阵的位置调整。好，一样是一个外角球，而且看起来是一个球速更慢的变化球。我这一球中岛这边是先忍住，没有出棒，球速来到良好一坏，还是投手维持领先。2局下半已经攻下3分的日本队哦，现在垒包上都还满满的是跑者，一人出局的情况底下，改投一个内角球，我没有吸引到打者的出棒，2好2坏。那中岛这个棒次如果没有办法解决的话，当然对韩国队这一局哦，有可能会造成一个大量失血哦，这个机会会越来越大。因为在这场比赛来讲的话，击球内容最好的2个棒次哦，现在就在中岛后面等着要上场来做进攻。中野康平1局的那一个平飞球，跟这一局哦，首名上场的野吕大树哦，左外野的强劲飞球，应该大家都还印象深刻。连续几颗球都在接近好球带位置，但因为李相书的一个球速没有办法投得非常的快，所以打者这边都还有充分的时间能够反应哦，能够来维持缠斗，先把球破坏掉。这个球轻飘飘的进来，中岛太早把它放掉哦，他可能觉得太高，或者说他觉得会下坠，但会不会掉到太低的位置哦？没想到是完完全全的吃到了好球带哦。当然，主审右手一举哦，这个出局数就被紧急接替的李相书给拿到了，3振出局，2安出局，这个失分危机目前暂时化解了一大半哦。不过还要看看后面这2棒有没有办法来压制。哇，这个球中野把它打高了，球是停留在内野。看看三垒手就定位之后没有问题，韩国队成功的换投，紧急接替的金相书连续制造了2个重要的出局，也让2局下半日本队的攻势哦就只停留在获得3分。不过日本也取得3-0的暂时领先。
第一届世界杯听障棒球锦标赛的日韩大战，这场比赛是由日本队来先取得分数的进账，而局下半趁着对方投手还是没有恢复稳定的情况底下，比较多的保送再加上一些适时的安打串联哦，日本队目前是取得3分3-0的领先。那比赛来到3局上半，轮由韩国队的进攻。韩国队的打者是由第7棒的金尚贤，那金尚贤今天是担任指定打击。日本在打击有串联哦，掌握度比较好的情况啊。另外投手端哦，电山今天目前是也维持着完全压制的一个状态哦。目前面对前6名韩国队的打者、是制造了3振3次在内的6上6下。好，这个球又是一个内野的滚地球，二垒手这一球的处理，哇，好球啊！一开始在防守左打者的时候，比较偏向右半边一垒侧的站位哦，所以这个球要做比较大的横向移动，靠中线哦。最后并没有用反手接球，而是用这个正面挡的一个方式，接到以后比较失去动能的情况底下，传了一弹跳球哦，但这个是刻意传的，是在好的弹跳位置，让一垒的队友好接哦。对，第一时间金尚贤打出去这个球哦，可能韩国的休息室都有在想说有没有机会来穿越，没有穿越的话哦，甚至是不是有机会来拼内野安打哦？没想到今天这个哇，这个日本队这一次比赛呈现的，尤其是内野的防守哦，真的是没话讲了。哦，好，这个手背没话讲哦，最好的方式就是打穿它。在这个时候，韩国队这场比赛的第一支安打出来啦，金泉士哦，一个靠近边线，然后也是蛮扎实的击球，滚动速度比较快的情况底下，三垒手没办法把它拦截在内野，一垒安打上垒。韩国队在失掉分数的半局过后，现在3局上的一个进攻，一出局之后来攻占上一垒包。捕手徐吉元在1人出局，队友攻占1垒的情况底下，这个时候上来打击。好，这个时候稍微退板，那做一个软性牵制，也观察一下对方有没有一些下达战术的可能啊。好，连续2次的牵制，第2次的牵制哦，好像要抓对方在看暗号的时候离垒出去的1-2步这样子的一个节奏。这个时候韩国队的跑者是做起跑了，那捕手这边并没有把球传准，不过日本队的中外野手过来这边做 cover 的速度是很快，也因此跑者盗垒成功之后就停留在2垒这边了。那在跑者盗垒成功的同时，现在投打对决的球数哦，投手是已经有取得良好球的领先，还有一些吊球的空间啦。好，中线的滚地球有一手接到之后，稳稳的传向1垒。不过这个球打出去的第一时间，2垒的跑者是做了很正确的判断哦，球是在他的一个左侧，也就是身体的后方哦。所以马上就决定往3垒这边来做推进。第一时间并没有办法打穿回来得分，但至少有推进效果的一个内野滚地球。
两岸出局，垒包上的跑者来到三垒得分大门口，要看看金善道的打击了。这场比赛第一个打席来面对到日本的投手电山哦，当时金善道在第一局是吞下3振，最后是站着不痛哦，眼看外角的一颗直球进来哦。哇，这个球最后是选择让它滚出界外的时候，把它接进手套里面。那打者就要再回到打击区来攻击哦，因为这个球打得不扎实，但是高弹跳又靠近线边，这个贸然在界内捡起来的话，可能也抓不到要往一垒跑的这个打者了。所以最后投捕共同的决定就是放掉它，我们再来跟打者做周旋对决。那电山面对金善道，目前是2好球，没有坏球。好，又要考验游击手，哇，这个区前的处理，一弹跳，一垒手这一局接了2个这样子的一个弹跳球、哦、都没有问题，帮助到球队哦。到目前依旧把韩国队的得分攻势给封锁住，3-0，日本队领先。第一届世界杯听障棒球锦标赛第4天，也就是预赛最后一天的赛程哦，在台北市天母棒球场所进行。那今天第2场比赛由日本队跟韩国队的交手。比赛来到3局下半，日本队的进攻，日本在第2局哦，一口气攻下3分，也刚好打了1轮。所以这一局首名要上场的打者，也就是第2局的上场的首名打者野吕大树啊，前一次他是打出一个左外野非常强劲的飞球。可惜正向左外野手过去哦，最后被接杀出局。那韩国队在第2局一波失分之后、哦，也紧急换上这个投手来做接替。李相书在上来接替的面对的2名打者哦，自己投出了1次3振，另外制造了一个飞球。也很快的化解了当下的危机，并没有让这个单局的一个失分过多扩大。日本的打者在面对李相树的投球，似乎是他的一个速度跟先发投手金建亨来讲，有着比较大的落差。现在看起来还在适应整个节奏。接连第3名打者看起来一开始对李相书比较慢的球反而适应的不是很好。
不过也因为球速比较慢的关系，有一些边边角角引诱球是看得很清楚哦。所以在这个打席当中，投手虽然很快取得良好球的绝对领先优势，但现在打者也就再要回2坏球了。这个球还是没有办法抓准击球点，球是停留在内野，游击手就定位之后把这个球给收进手套，一人出局。所以金相书上来之后，面对今天整个日本队来说，攻击力蛮强的，尤其是4、5两棒哦。中野康平跟野羽大树反而让他们都打成这个左半边，然后是三垒手、游击手好处理的这种内野飞球。我一般如果问教练的话，大概在做投手的安排，因为现在在打击区的伸峰又是左打者哦，至少前6棒就有一半以上的球员是左打者。那在先发投手的选择上，也比较不会去考虑说这个侧投或低肩侧投，而是会选择像今天我们看到的金建亨哦，用左投来担任先发。但棒球真的是无法用结果论来解释哦，你想都想不到，这个紧急接替的金像素，它反而有比较好的一个压制内容。当然，这也是棒球有趣的地方啦。好，连续几颗低角度的球，在打者这边都把球看得很清楚，所以也没有贸然出棒。现在投打的一个球数是来到1好3坏，打者这边领先的状态。这个球明显偏内侧了。那打者在一边要闪躲的同时哦，只好转过来挨一下。这个触身球的出现也是李相书紧急接替上来以后，面对第一个哦没有办法解决的打者，而且投出触身球把他送上垒包。3局下半，日本队的攻势在1人出局之后，有跑者进站到1垒，打击区要上场打劫是大石健太。这个球也有点危险哦，出手的时候手已经明显开掉，但这边打者是没有再让自己去被这个球给砸在身上，稍微闪躲一下，不过就是球从打者的身体后方，捕手才接到这一颗球。连续2颗的坏球。大石刚刚面对李相书投进来的第一颗好球，并没有太积极的出棒，反倒是这一球，我这球也还是拉得太快哦，最后在一手接到球的时候，已经在界外区了，球数来到2好2坏。一垒跑者起跑，打者这边是挥空，不过捕手接到球之后，应该也认为传向2垒这边是来不及，并没有往2垒来做送球。那这边就是打击区的打者被3振出局，但是1垒的跑者哦，执行了一次盗垒战术，盗垒成功，2人出局。原本1垒的跑者借由盗垒成功来进站到2垒得点圈了。
两出局，二垒有跑者的情况底下，米胜雄贵的打击。选中了一颗觉得投手有投进来好攻击的球，不过自己没有掌握好，觉得有点可惜啊。偏内侧的球其实控得蛮准的、哦，不过并没有削到本垒板。打者这边也把这个球看得很清楚，并没有选择做出棒，球数来到1好2坏。好，这个球最后还是拉得比较快一点，最后滚出三垒线边的一个界外球。3局下半，日本队的进攻目前2人出局，投打对决的球数2好2坏。二垒有跑者的情况底下，这个球打者掌握的还不错，最后是落在右外野线边界内的一个安打球，一路滚到右半边那个角落。那除了把垒包上的跑者送上来之外哦，打者是一路跑上了3垒啊，3垒安打。打击的米胜雄贵这个球在多球跟投手缠斗之后，被他给掌握到了。适时的一个长打出来哦，让自己二垒的队友回到本垒是非常的轻松哦。那也借由这一个右半边的安打哦，自己是连赶了3个垒包，再来到得分的大门口。哇，岩质亮太郎这一球一样咬得非常的扎实，不过左外手移动几步之后、算是一个正向野手的飞球，又被他给接杀出局。3人出局也结束3局下半日本队的进攻，不过日本队在这一局依旧有1分的进账，也让比分扩大到4比0。
第一届世界杯听障棒球锦标赛在天母棒球场所进行的日韩大战比赛来到4局上半，0比4 4分落后的韩国队要来进行4局上半的反攻。那在这场比赛哦，投手丘上日本队今天的先发投手电山墨龟是表现得相当优异，被击出1支安打。那现在目前为止还是呈现一个完全压制的状态哦，除了自己投出了3次3振以外哦。也制造了总共5颗的一个内野滚地球，但滚地球出现的多哦，搭配我们前面介绍到日本队坚实的内野防守，可以说是铜墙铁壁啦哦。前个半局看到这个二垒手哦，反手侧的一个处理球，在身体已经失去动能的情况底下，刻意传的这种一弹跳球搭配前一个半局一垒手其实不止处理刚刚那个一弹跳球，单局就有2次哦。都非常非常的稳健，那也因此哦，在这边让韩国队哦，不是没有上垒的机会，但是也没办法，完全没有办法有所串联呐。那场上哦，刚刚看到日本队的教练有跟裁判这边来做人员名单的确认，应该有一些换人哦。那后续如果有一些人员的更换，我们确认过后再跟大家来做补充。先来看到场上守备端哦，尤其是日本先发投手电山的表现。那这一局的进攻，韩国的打者哦是李允熙。电山在面对李允熙的投球是连续走了3颗坏球在前面。刚刚第3颗球投出来的一瞬间哦，其实李允熙突然做了一个想要出击短打的动作，也吸引日本队的1、3垒手趋前。好，这个球应该是一个自打球，接触到打者的脚之后，滚进场内，3垒手是先来处理哦，但裁判的手势是很明确。李允熙这边就是有带护具的哦，不过通常这样的一个球哦，护具还是没有办法说完全的涵盖到整个脚部的范围哦，或者说有时候冲击力道过强的话，还是会非常的不舒服。满球数2有3坏的情况底下哦，在投手这边是想要投一颗跟第一局3振李允熙一样哦，外角控的非常准的球，但这一次李允熙有经验了，先把它给破坏掉。跟第一局不一样，不会再站在那边看哦，然后都没有出棒，把命运交给主审了。好，这个球打到了，不过一垒手也就定位了哦，把这个球给接进手套里面。这局首名上场的韩国打者李允熙，还是没有办法能够上垒。这一局日本队做的一个守备跟动哦，等于是8号的富坚由希他有来上场做守备了哦。好，3垒手先看场上状况，正面的滚地球挡到之后，哇，真的是很稳啊！传向一垒这边的一个准确度也很够哦，加上一垒手算是人高手长，连续又是一个滚地球的出局哦，2人出局在4局上半的进攻。很快的，韩国队又被电山给压制了2个人次。
好，中外野方向的飞球，看看中外野的一个处理，一样就定位哦，把它给收进手套里面。这一局电山没有再投出三振，不过靠着队友的守备，依旧是一个3上3下，这也是他4局的投球当中第3度的制造3上3下的半局。日本队4-0维持领先。回到比赛现场，第1届世界杯厅藏棒球锦标赛预赛最后一天的赛程，日韩大战。目前日本队是以4分来领先，比赛已经进入到中段的4局下半。4局下半第3轮，日本队的开路先锋要站上打击区来做攻击。好，这个球打得扎实哦，打穿了中间方向的一个防线。那打出安打上垒的，就是前一个半局所提到的哦，因为更换守备上场的富坚游戏，背号8号的选手，那他上场之后也来担任这个中外野手的一个防守任务。哇，这边是趁着整个内野默契哦，出了一些问题的空档。那还好，三垒手在往前的时候，经由队友的提醒哦，不能让三垒帮闹空城，所以让原本跑上2垒的富坚哦，没有再往前做推进了。那时间熊大这边是突如其来的一个短棒哦，不过点到界外区哦，这边让投手要到了一颗好球哦。投手这边跟打者对决的球数是来到2好球，没有坏球。接近好球带位置的球，打者先触棒破坏掉。好，这个反向的击球，最后的落点是在左外野的界外区线边。
在2好球之后，我们看到时间熊大又把他最擅长的这个收打的动作给先比了出来。哇，这个手打其实打得很扎实哦。不过韩国的一垒手反应是非常快哦，直接在球蛮接近地面的情况底下，把它给先接杀出局。那二垒跑者因为离垒出去有先做观察哦。这是一垒手马孝俊的一个快速反应哦，帮球队来抓下一个出局。好，中岛第3棒的打者游击区的滚地球，有一手接到之后，一样选择传一个弹跳。但这边换看这个马孝俊这一局哦，韩国队的一垒手有好的表现呐。刚才接杀完一个不好处理的平飞球完，面对队友传过来这个一弹跳球，也把他给收进手套，2人出局。那当然，原本二垒的跑者也借由这个滚地球哦，在靠近中线位置哦。很快的往3垒来做推进，2出局3垒有人。4局下半，日本的进攻，这时候轮到打者是第4棒的中野康平。中野今天前面2次哦，都打成飞球，一次在外野，一次在内野。中野在接连几天的比赛哦，其实他就是日本队的不动4棒。好，这个球2个弹跳进到有一手手套之后，这一次的传球没有落地。那一垒手更好处理的情况底下哦，也制造了第3个出局。在连续2个半局被日本得分之后，4局下半日本队的得分哦，在这个局是挂蛋的，不过目前依旧是4分维持领先。第一届世界杯听障棒球锦标赛的日本队与韩国队交手，比赛已经进行完半场。5局上半，韩国队的一个进攻哦，目前依旧是以4分的落后。那当然，日本队这一次前面的比赛以投手的能力哦，其实他们的一个续航力也都相当的不错。这当然也跟他们有身后的一个队友有稳定的守备有很大的关系啦。好，这一局要所谓登上打击区的打者是前一个半局在一垒区的一个防守有精彩表现的马孝俊。马孝俊这一球打高了，但是左外野手要有很长时间的移动，有没有落地？哇，最后是在落地之前把球给收进手套里面，一个精彩的滑接啊！等一下有机会的话再来看看这个慢动作哦。
那左外野的一个飞球哦，三垒审这边追出去，最后的一个判决哦，确定左外野手是在落地之前有把他给接到，那这个就是左外野手的一个美技守备了。所以今天日本队的外野手也不让内野的这些队友专美于前呐。偏低角度的球，捕手并没有办法接到。不过因为垒上也没有人的关系哦，所以这个球虽然漏到本垒后方，但不会造成任何的伤害。孙正浩在一人出局之后，紧接着上场打击。连续几颗低的球，投手不断的在调整自己的一个出手点位置哦。刚刚这个球被他给抢到了好球。好，一好两坏的情况底下，刚刚这一个球稍微弹高起来哦。那一手接球的时候，有点被这个人工草皮的弹跳，可能自己不熟悉吓了一跳。不过马上冷静下来哦。哦，这个既然弹跳是固定的，那我传给一垒的队友也传一弹跳。今天已经是日本的一垒手处理的第3个队友刻意传过来的一弹跳球，处理的成功率可以说是100%啊。那也成功的替投手制造了这一局的第2个出局数，2人出局。金尚贤在这个时候上来做打击。那这场比赛电山的一个投球，比起前面2场比赛的2位队友来讲，可以说是又更有效率哦。他的3振数量没有那么的多，但是制造的滚地球还蛮多的。不过说着说着，金尚贤这个时候出现安打，那这里也看到他是要往2垒来做拼抢，球传进来之后，好没有问题，金尚贤是上到了垒包。不过这个球还是要称赞一下日本的左外野手。在中左外野间的飞球，他切向斜后方做处理的情况底下，尽可能的想办法要封阻韩国的跑者，看能不能只停留在1垒哦。没有看错的话，他最后有一个类似滑接的动作，回传过来也还算有一定的准度啦。那金尚贤这一支安打出现是韩国队今天团队第2支安打，也是第1支长打。看看有没有办法长打出现，直接进站得点圈，在2人出局的情况底下，后续有接连的攻势。金泉是接在金尚贤后面要上来做打击。哦，这个球打穿了吗？打穿了，中外手屈前来做处理。那因为金尚贤的脚程哦，虽然2出局了，但是不是韩国队的教练在做一个判断啊？觉得日本队的一个守备能力很好以外，这个球确实中外手屈前处理已经缩短了传向本垒的距离，所以就先把这个2垒的跑者给停留挡在3垒上面。那这个观念也是这几年哦，跟过往比较不一样的，就是2出局2垒的跑者哦，好像说打出去安打一定要往本垒做拼抢哦。如果出局的几率是高的情况底下，倒不如把后续有机会再串联安打的机会留给后面的棒次哦。否则你明明知道就会出局，结果硬是要往本垒做拼抢，那会有点划不来哦。但接连的2支安打出现哦，金尚贤跟金泉是1支2垒安打，1支1垒安打，现在在2出局后替韩国队争取到一些机会了。1、3垒有人，看看第9棒捕手徐吉元的打击了。那当然，金泉是今天手感状态也是蛮好的哦。刚刚的安打出现也是个人单场比赛的第2支安打，前面2个打席2支2。
好，一垒跑者有做起跑，这个时候做一个距离比较短的传球，直接有投手给拦截下来。不过三垒的跑者也没有跑出来太多，所以在韩国队这边的一个垒包状态，从原本的1-3垒有人变成2-3垒有人。好，许继元这个球左外野手判断正确之后就定位，最后把它给收进手套，那只能留下2-3垒的残垒。5局上半，韩国队的反攻依旧无功而返，0-4，4分落后。第一届世界杯听障棒球锦标赛在天母棒球场所进行的日韩大战比赛来到5局下半，日本队的进攻。那在这个半局攻守交替的同时，在韩国队这边右外手做了守备的更换，由背号8号的尹相哲要来上场接替做防守的任务。好，这个球打者没有掌握的非常好，不过投手看起来第一时间他应该要有办法处理到，结果让球给滚了过去之后，逼死自己的队友游击手变成要做一个行进间的接传。那接没有问题但难度是在传这边传了一个大爆传，也让日本队的打者这边是直接野吕大树进站到了2垒。所以我们经常看到投手的训练，一般在这种正常的球队来说的话，1周都会安排1到2次做所谓的这种投手内野手投内配合训练。另外也有投手基本的一个防守能力的一些训练就是要让他们习惯不管你是左投右投，投球完以后，通常往这个顺向的那个倾倒的重心侧弯最难的就是反手那一端刚刚投手就是类似这样的状况因为你投完球，整个力量往一边偏移的时候，当球刚好打到另外一边到的情况。好，这个球野吕大树似乎抓到了投手的整个投球节奏
直接一个离垒，然后第一拍抓得非常好，往3垒来盗垒成功了。这个球有投进好球带，所以打者森丰这边跟投手对决的球数目前是落后给投手2好球。2好球之后，这一球也投得比较开一点。哇，这个球森丰掌握得非常好，李相书在一个投得比较开的吊球过后，选择继续来进攻好球带，要跟打者做正面的对决，不过被打者给掌握到。中外野方向的平飞安打打得非常扎实强劲，带有1分的打点，把3垒的队友野吕大树给送回本垒。失误发生之后的韩国队被日本队的打者打出了40的安打，所以这场比赛在5局下半也掉了第5分。日本队鲸吞蚕食今天比较多的一个方式是蚕食分数的一个累积，如果在这一局再得到2分，这个时候看看森丰往2垒做盗垒，最后采取一个头部式的扑垒成功盗向2垒。那刚刚在提的就是说，再有2分的进账一样，比赛会因为这个规则上面的一个提前结束来达标。所以这个时候韩国队也要想想办法。那刚刚森丰这个扑垒滑下去，是不是滑的时间有点晚？所以大概在胸口然后肚子、腹部附近跟垒包上有一个冲撞，现在好像有一点点的一个不舒服啊。哇，他是这个滑的时候，前扑式的滑垒滑的没有很顺大概除了这个我们刚讲的胸腹，大概是连脸部也都跟地面有一些接触那这个要检查一下有没有什么擦伤哇，这个应该有一些的土啦，因为人工草皮的天母球场在垒包的四周围附近还是这个我们一般的红土，所以这个如果即使没有受伤，可能有一些轻微的这个擦挫伤的话，还是要这个用这个食盐水啦，或者是干净的水来做一些清理，那再上场。所以比赛暂时的中断了一下下就等待这个跑者再回到2垒这边，看起来身体应该是没有太大的一个受到影响才对。我透过这一次比赛转播，也可以看到这些听障的朋友不管是中华队也好，还是来参赛的其他各队的选手基本上在场上的拼劲跟一般的选手并没有两样。像刚刚森丰这一个扑垒其实这场比赛的分数，日本队这边领先已经扩大，随着比赛进行逐渐进入到我们讲的有点感觉是安全范围，但是他在这个进垒上面的拼抢仍然展现了10分好的一个态度好，现在这个清理过后，也是很快步的来回到2垒垒包这边了。这个球打者没有办法给掌握到大使今天是吞下了本场比赛的第2 K 2次的3振，不过他今天在第一个打席的时候，其实是有安打的那这个3振当然就没有办法推进2垒垒包上的队友，
所以5局下半，日本队再有分数追加哦，形成5-0之后，目前是被韩国队拿到1个出局数，那跑者暂时停留在2垒。这个球在场内的话，界外区一垒手移动一段距离过后，哇，这个球一开始第一时间，其实日本队2垒的跑者哦，并没有这个意图要往3垒来做推进哦。结果假跑了几步之后，没想到一垒手在界外区真的把球传出去，但传的方向整个歪掉，也让3垒手必须要脱离垒包来接这个球。所以在这个时候，在申丰他才决定要往3垒做起跑。2出局之后，在打击区要来上场的是今天担任第9棒的严志亮太郎。3垒手正面的滚地球，2个弹跳接到之后传向一垒没有问题，3人出局。这一局虽然韩国队有再掉1分哦，不过接下来又恢复稳定，把分数给控制住哦，暂时还是让日本队哦以5-0来维持领先。第一届世界杯听障棒球锦标赛，日本对韩国的这场比赛哦，比赛逐渐接近尾声，比赛要进行到6局的上半啊，目前只剩2个反攻半局的韩国队哦，有5分的一个落后。这局要上场的是开路先锋金善道，金善道今天前面2次的一个打击还没有办法上垒，一次被投手3振，另外一次是游击区的滚地球出局。好，游击手这一球接到之后，这一次2个弹跳还有机会吗？3个弹跳还有，哇，那这个不简单啊，因为已经是在3游间最深的位置接到球哦。这个任何最高层级的一些选手哦，通常也会选择这样的一个方式哦，利用有弹跳的传球来做处理哦。那最主要的关键就是日本队的一垒手啦。哦，日本队一垒手今天安排的是申丰，他已经处理了这个是第4个哦，这种队友传过来有弹跳的球。那基本上像这样子的一个训练，尤其是在一垒手的部分哦，平常也会做一些这个特手，是有这样的内容。我们讲棒球场上有2个，在多数是传球。先看场上状况，哦，这次游击手没有扑下来，就连传球机会都没有。那当然在这边来说的话，就是韩国队的第2棒
打者在一人出局后，李允熙出现了安打啦。那刚刚所谈到就是，棒球场上有2个重要的一个守备位置哦。其实接球会比传球来讲哦，会需要更多的时间。一个就是捕手，另外就是一垒手了。捕手绝大多数的时间是要接投手过来的球，那常常还有一些偏低的变化球啊，要搭配挡球啦、牵制啦等等。那一垒手的话，就是今天日本队一垒手所展现的，队友内野手有时候传过来的一些球，要有办法把它配合处理起来。哦呦，这个球要是传准的话，是会出局的哦。只是这个回声牵制一开始传的比较高一点点，日本队一垒手只能先顾这个球，再拉下来做触杀。这里的空间让韩国队跑者有机会安全回垒。徐九明打击的同时，这个时候做盗垒的启动啊，一样没有办法传到位，所以抓不到跑者的情况底下，让李允熙给安全上垒了，盗垒成功。日本队在投手丘上依旧是电山的投球。电山今天在目前已经进入到6局的投球，已经完成了5又1/3局哦，用球数76球，算是一个很有效率的范围啊。1号3坏情况底下打者比较积极的出棒哦。我这个球投手控在还蛮外侧的位置，所以打者只能把它打成一个插棒界外球。球速这个时候来到满球数2好3坏。打者徐炯明跟投手电山的对决，看看这个关键球。这边是一个比较偏内侧的球，那主审这边认为是打在了打者的身上，那就是一个触身球。不过看起来日本的捕手好像要询问是不是其实是擦到球棒哦？但主审这边并没有接受这样的一个询问啊。那是触身球，确定是触身球的情况底下，韩国队在6局上半的进攻，现在形成了1人出局1-2垒有人的一个状态了。那因为也只有5分的领先哦，在这个1-2垒有人的状态，投手用球数也已经来到80颗，比较偏多的情况底下，在韩国队又轮由这个中心棒次哦，感觉整个攻击比较力量的宋永泰、马孝俊几名打者要来上场打击前，日本队的教练是喊了一个暂停哦，也把内野手召集过来，顺便开个会。教练叫暂停过后，在打者这边也是抓准了投手可能会想要积极抢好球的心态，第一球就做攻击，可惜没有掌握好。
那宋永泰也是昨天的比赛当中有出现这次赛会比较少看到，就是非常强的一个击球深远的飞球直接越过外手头上，说着说着外落地的安打就来了。那这边外手第一时间并没有把它给处理好，所以原本在二垒上的跑者也借由这一个处理的小瑕疵回到本垒来攻下分数。宋永泰这支安打是带有打点的，那也让这个一垒的跑者队友借此推进到二垒，攻下分数的同时继续维持1、2垒有人的一个状态。那当然，这也是刚刚日本教练团喊暂停他们所比较担心的就是，其实目标还是在锁定这一场比赛的胜利啦。好，三垒方向滚球三垒手接到之后再自传垒包以后传一垒没有传准，漏到后面去，那会不会掉分？要看看一垒手这个时候球已经捡到了。因为原本是这个1、2垒有人的状况，那三垒手接到之后，他的选择是来先抓下这个第2个出局数，踩垒包前卫的跑者处理抓起来以后再传一垒。可是这个踩踏垒包要传的时候，这个大对角并没有办法掌握好。所以现在2出局是拿到了，但这一个传球失误的发生是让原本1垒的跑者上到2垒上到3垒这边来了。好，韩国队现在在场上的打者1、3垒有人2出局情况底下，是前面已经守备的时候有上场的影像者。好，电山这个时候退出投手板，先往1垒这边来做一个软性牵制。哇，单局连续第2次的一个触身球出现，在这个触身出现之后，等于韩国队在2出局的情况底下现在已经追回1分，但是上来打击的打者已经代表追平分了对，尤其在满垒情况底下其实今天金尚贤是曾经有出现过长打的，整个打击破坏力比较好的情况底下日本队当然要严加提防了。哇，抓第1球打，这个时候打穿1、2垒间的一个平飞安打，右外手接到以后，先把球给传进来了。那借由1垒手的一个中继拦截以后，尝试的再往1垒，看看打者有没有跑垒太出去这样的情况。不过跑者这边也有仔细的观察所以回来踩住1垒垒包没有问题。40安打出现。
韩国队在满垒情况底下再追加1分哦。金尚贤带有打点的安打，那在第5局的时候，当时也是从金尚贤跟金泉士的2支安打哦，是这一场比赛韩国队第一次有连续2支安打串联的一个攻势。那在这一局来说的话，是已经单局出现了3支安打了。哇，这个时候又出现了爆头，那这样子3垒上的跑者又要再回来得分啊！哇，在这个时候，似乎在日本队这边也发生了一些混乱的状况哦。虽然2人出局已经制造出来，但第3个出局数迟迟拿不到，也让韩国队不断的把落后的比分给追进。那在金泉士打击的时候，这个爆头出现也让2个追平分哦。这个时候进站到2-3垒的垒包哦，这个时候只要有适时的短长打出来哦，有可能比分要回到原点了。哇，这个球打高了，那看看中外手往前追，最后就定位。对韩国来讲，当然比较可惜哦，在2-3垒有人的状态底下哦，打者并没办法把该要追平的2分给打进来。不过这一局算是有所斩获，目前比数追到3-5，仅以2分落后。第1届世界杯听障棒球锦标赛日韩大战比赛来到尾声哦，在6局上半，刚刚韩国的进攻哦，其实掀起了一波反攻的高潮了。所以最后虽然没有办法哦，在当下把分数追平哦，不过现在2队的差距哦已经缩小到2分以内。那这一局首名登场的日本打者哦，又击成一个本垒区附近的高飞球哦。捕手转身把这个球掌握起来哦，顺利的制造了一个出局，所以现在看起来在6局开始的一个进攻半局跟防守半局哦，有点气势慢慢跑向原本落后的韩国这一方的感觉哦。第1棒出局之后，这个时候轮到时间雄太这场比赛的第4个打席。哇，这一个当我们在谈哦，气势越来越不错的韩国队哦，其实今天他们的守备展现哦也非常精彩。第1局一开局就有中外野手的一个美技哦，刚刚这个球时间是拉得非常强劲哦，在一垒手的一个反手侧一个弹跳之后，一垒手采取一个类似滑接这样的动作，把他直接给拦下来，制裁垒包，2人出局。
这个中外野方向的击球，中外手只能往后追啦。哇，也落在比较深远的位置，还没有捡到球的情况底下，当然打者就继续往三垒来做跑垒。好，这个时候传进来，终于有人捡到球了。中岛右次的三垒安打，在两人出局后来产生。所以韩国队哦，在这个半局如果有成功防守的话，等一下7局上半哦，也就是最后的一个追分半局哦，要想办法来追2分，甚至看能不能制造3分的超前哦。但这个三垒安打出现后，其实就可以来看哦，日本队的想法当然就是你要守最后一个半局哦，可以的话在6下的进攻来多追加保险分，这个是很重要的。日本队在这个时候有做，应该是要做代打的更换。本来要做打击的是我们前面所提到，这几场比赛都担任这个不动4棒的中野康平。这几场比赛他安打的一个数量确实有点少。那今天前面3个打席也是一个内野滚地球，2个飞球，3支零。所以在这个时候，刚刚所提到的追加保险分是重要的。因此这边来尝试做代打的更换。那上场是背号18号的打者。背号18号的打者是安藤北斗，他在前2天的比赛哦，也有担任先发或以这个比赛后段哦上场来代打的身份出赛。3垒有人的情况底下，捕手面对这个低角度的球，先把它给确实挡住。好，接下来这一球的调整哦，又投到比较偏外侧的地方，面对对方推出代打者安藤，李相书这个时候是连续投出了2颗坏球。这个球咬得很扎实，不过球应该会旋出界外哦。果然最后的一个落点是在左外野的界外区。球数来到1好2坏，两人出局。6局下半，日本队的进攻在被韩国队制造连续2个出局数之后，中心棒是中岛右次的3垒安打，这个时候有追加保险分的可能。那6局上半，因为韩国队的一波进攻哦，把原本5分的落后追到只剩2分的差距。这个球咬得很扎实，左野手要后退，看起来是没有机会了。一个成功的代打，这个长打出来，把3垒的队友打回本垒。那这个时候他也要抢进3垒，这个传来3垒这边之后，3垒手没有接到这个球，所以连续2支的3垒安打。在6局下半日本队的一个进攻来讲的话哦，刚刚掉的3分，这个时候又要了1分回来，把比分的领先哦又改写成了这个6比3，3分的差距啊。今天担任指定打击的野吕大树，在这个时候要来上场做本场比赛的个人第4个打席进攻。那今天前面有1次的上垒是借由对方发生了失误啊，另外2次的话都是击成飞球出局。
金相书面对李相书面对野旅的头球，现在是接连出现了3颗的坏球。好，这个时候出现4坏保送了。好，这边投手面对接下来上来的打者，第1颗球是取得好球，不过刚刚获得保送上垒的野旅哦，也利用这个机会，因为3垒也还有队友的情况底下，直接往2垒发动来做盗垒。投手倒是在保送出现过后，现在是面对下一名打者连续取得2好球。2颗好球之后，连掉了2个比较低角度的球，一个在中间，一个在外侧。不过打者这边都很仔细的把它先选掉。球数来到2好2坏，2人出局。6局下半，日本队的进攻，在添得1分之后，现在还有2、3垒有人的一个得分chance。偏外侧的球，其实控的还蛮准的，不过没有削到好球带。这个球要看看在界内还界外了。哦，不过这个球右外手已经赶到定点哦，把这个球给接杀收进手套里面。所以在6局下半哦，日本队掉了3分的半局后，再追加1分保险分。来看看3-6落后的韩国队7局上半最后的反攻。
第一届世界杯听障棒球锦标赛的日韩大战哦，在比赛持续进行到7局上半，韩国队最后的一个反攻半局。那3分落后的韩国队要面临的是日本队在这一局哦，更换上他们也蛮有威力的左投手，背号23号的桑原绫太，这个时候要来上场做投球了。桑原上来之后要面对的首位韩国打者是今天担任捕手的徐吉元。哇，这个从外侧拐进来的滑球没话讲。在一颗球逼的徐娟必须要出棒做处理哦。不过今天守备非常稳定的日本队哦，外野手就定位，看起来就8、9不离10了。中外野手把这球收进手套之后哦，日本队在推出这场比赛的终结者桑原，顺利取得第一个出局哦，距离要预赛全胜哦，剩下2个出局数了。哇，现在整个伤员他在特别面对右打者外角滑球的使用哦，看起来是相当的得心应手。刚刚是连续3颗变化球，都是外角滑球，都取得了好球。一出局之后，3分落后的韩国队，这个时候轮由开路先锋金善道要来站上打击区。这个时候金善道在打击区是取得了对投手的球数领先哦。伤员1好球3坏球落后给打者。哦哟，这个时候出现了4坏球。那一旦有任何的上垒者哦，虽然一下子分数还没有办法来追进追平哦。但是落后方哦，总会燃起一些的希望。李允熙接着要上来打击，他在前个半局6局当时哦是有出现安打的内容的。好，面对李允熙的打击，伤员这边是先投出了一颗好球。那李允熙刚刚是把球棒给先横出来，不过在3分落后的情况底下哦，应该不可能真的做触点才对。好，高角度的球，李允熙这边是判断有点失准哦，去追打这个球，不过挥棒落空。2好球没有坏球，绝对落后给投手了。哇，捕手往外侧蹲，当然一垒跑者哦也有顺势来发动起跑。那林允熙这边是没有办法去打到这个球，被投手给三振，但是一垒的跑者哦是成功的倒向2垒。2出局，韩国队最后7局上半的反攻哦，现在是进站到得点圈2垒。韩国队打者第3棒徐九明的打击。
在2坏球之后，连续2颗的滑球没有获得裁判的青睐，上元这边是选择用直球直接塞进红中的好球带。哇，这个时候球数又来到1好3坏了。满球数2好3坏，2人出局。7局上半3比6落后3分的韩国队，二垒有跑者。这个偏外侧的球，打者这边是很有耐心，做出正确的判断，先选到4外球保送，让球队的攻势有机会延续下去啊。第4棒宋永泰在这个时候要上来做打击，那这也是伤员在这一局第一度要来面对这个捉打者。好，这个球打高了，看看要由谁来处理。最后二垒手抢在中外手前面把这个球给收进手套里面。也守下了这场比赛的最后一个出局。那这场比赛最后就由日本队攻势比较有办法串联，然后在6局下半有再追加一个保险分的日本队，最后就以6比3 3分的差距来带走比赛胜利。那当然整场比赛来讲的话，日本一样展现了很好的一个防守内容，再搭配上先发投手电山其实80多球的用球情况底下，今天大量的制造滚地球，搭配队友精彩的防守，一垒手处理了至少4颗这种传过来一弹跳的球，都能够成功制造出局数。那这场比赛也在这边呢要告一段落。那今天1日2战的会是这个日本队，那他们在等一下稍作休息片刻之后今天的最后一场比赛会要由日本队来对上地主中华队。那本场比赛的转播服务工作也要在这边告一段落，我们稍待片刻，再回到比赛现场。